Hello， 各位，这是一台对新玩家相当友好的索尼家庭影院音响，意思是你可以用相对便宜的价格买到和旗舰型号几乎一样的功能。从发布时间来看，它是 A 系列新品的最后一块拼图，也就是高端系列的入门款。那这个视频呢，从内部构造、视听到配件搭配，我会以每个新玩家都能听懂的方式来讲解这台索尼 A7100。你可以看着时间戳来快进，也可以跟我一起来慢慢了解它。我们开始吧。索尼家庭影院有分体式音响、A 系列回音壁和其他型号。A 系列是条形回音壁的高端系列，索尼最新的技术和功能都会放在 A 系列上，并且只有 A 系列可以自由地搭配下面所有的低音炮和环绕音响。A7100呢，在这里属于高端系列的入门型号，它的上一代产品是 A3000，比它高一级的是 A8000。这是上一代 A3000的内部结构，是5个扬声器，左、中、右3个声道。这2个是补充低音的扬声器，不是单独的声道，所以 A3000是 3.0 声道。A7100呢，加了2只穹顶扬声器，也就是天空声道，还有2个反射式的环绕声道，变成 5.0.2 声道。左右声道呢，从以前的全频扬声器变成了分频扬声器，来提高高频表现。另外还加了4个被动振膜，是用来提升单条回音壁的低频。这是和上一代 A3000的比较。如果和高一级 A8000相比的话呢，A7100和它硬件上唯一的差别是中置扬声器。A7100是一个全频扬声器和4个被动振膜， A8000是一个高频2个低频。另外 A8000的长度会更长一些。再看功能，虽然 A7100是 A 系列的入门款，但是用它同样可以搭配所有的环绕音响和低音炮，甚至可以组双炮。另外一进一出2个 HDMI 接口，还有对 4K 120赫兹 VR 这些功能也都支持。还有索尼的360 SSM 2.0 声场技术。这台入门型号和更贵的 A8000相比，被砍掉的非常的少。相对于上一代 A3000来说，那更是一次巨大的迭代。所以之前 A 系列里面性价比最高的 A8000，现在看来必须得让位了。下面我们来听一听它的声音。These are called for senses. The boss wanna know what's going on. So Joseph and Mary hit the road, with Mary nigh on 9 months gone. And you know we're talking about a hell of a walk, and they had no place to stay. They tried the inns and the hotels. The message was plain as day. You get no refuge, no respite, and no sanctuary here. 这段是用手机的苹果音乐通过 AirPlay 无线传输给 A7100 放的，可以听到单条 A7100 的低频，在不配低音炮的情况下也不会觉得很薄，因为它的左右声道有2只面积很大的低音单元，加上4个被动的低音振膜，就决定了单条 A7100 也不会缺失低频，只是配了炮的话，低频的下潜和亮感会更强，会产生体感。拿它日常用手机连接它来听听歌是没问题的。但其实听音乐并不是回音壁最擅长的，它擅长的是环绕声场。My name is Max. My world is fire and blood. Oil wars. We are killing for gasoline. Once, I was a cop, a road warrior searching for a righteous cause. Thermonuclear skirmish. Our bones are poisoned. We have become half-life. As the world fell, each of us in our own way was broken. It was hard to know who was more crazy. Me or everyone else. Hello? Where are you? 在
疯狂 Max 这段是集合了低频环绕声人声的一段绝佳的试机片段，可惜这种从四面八方涌过来的临场感，经过现场的录音、视频压缩、平台压缩，再通过你两声道的耳机放出来，至少损失掉70%-80%。所以如果你有机会去线下试听的话，可以带着这段试机片段去，需要的话可以私信我要网盘链接。记得设置好播放器和电视的直通，让回音壁去解码音源，才能发挥出真正的效果。具体设置你可以看这个视频。我最近在玩《死亡搁浅2》，连接开罗尔网络的时候，会有一段环绕声很好的音效，所以每次跋山涉水到了一个新的节点城，连接网络的时候，我都不舍得跳过。丘比特项链摘下来的时候，那个声音的质感我很喜欢，给你听一下。以前我会认为回音壁一定要配环绕音响，可以先不配炮也要配环绕音响，否则几乎没有环绕声。那现在这个观点看来有点跟不上时代了，因为现在的声场技术和以前不一样了。比如我之前做过视频的 CAF-ZEO， 还有这台价格只有它1/5的 A7100， 都是单条回音壁就有明显声场效果的。我们一般会认为这是靠反射扬声器，靠空间反射来实现更大的声场的。但我听过不少有反射扬声器，但是声场效果很一般的回音壁，所以我认为反射式扬声器它只是一个基础，最多只起一半的作用。单条回音壁的声场是不是明显，声场技术在里面起很大的作用。比如在 A 系列里面有一个声音设置，可以选择360 SSM、杜比和 DTS。这一代 A 系列用的都是第2代的声场技术，在单条回音壁没有配环绕音响的时候，用这个选项能明显的感受到声场会大很多。选择杜比的话呢，声音会更实，高频没有那么锐，更接近传统家庭影院的听感，但是声场也会明显收着。所以我一般在没有配环绕音响的时候，会用360 SSM 来体验更大的声场。配了环绕音响的话，会用杜比。那如果这个声场技术让单条回音壁就有好的声场，配环绕音响干嘛呢？我做了一段动画，这样看会比较直观。在用单条 A7100 的时候，如果把声场关掉，听起来它的声场范围大概就是这么大。如果打开声场按钮，用360 SSM 声场，它的范围是这么大。注意这个圆是一个渐变，前半部分声音很实，定位也准，就是能清晰的听到声音的来源方向。越往后呢，方向感越模糊，但是能感受到声音在侧方甚至后方的感觉。这种感觉是靠声音反射加上索尼360 SSM 算法共同作用的。如果给它配一对环绕音响的话，主回音壁会把声音分配给整个系统。如果你放的是多声道的电影和游戏的话，主回音壁会把后方的声音从反射扬声器分配给实体环绕音响来发出。这两只环绕音响能在后方不同位置结像，这个圆就会变成很实的，不再是个渐变。这代表来自后方和侧方的声音定位，也就是方向感会非常的清晰。这种感觉用这个青蛙测试片能很直观的反映出来。里面有一只苍蝇会绕着你的头来飞一圈。如果单条回音壁的话，苍蝇飞到后面的时候，位置就没有那么的准确。那如果配了环绕音箱，这只苍蝇在后面的位置会更加精确。如果给这套系统加一只低音炮，就有了更好的低频，听起来声音会有层次感。单独把低音炮的音量调大，甚至会有体感，就是身体的震感，但它不会影响声场范围的大小。所以我觉得 A 系列有一个好处是，它能随意的选择要不要搭配配件。对于新玩家来说，从单条回音壁到搭配环绕音响，再到加一支低音炮，如果是分3次买的，就能获得3次体验上的提升，那是逐级递进的快乐，也能逐步加深对家庭影院的认识。回到索尼家庭影院产品线这张表，可以看到它的配件很多，我们怎么选呢？首先，上面是低音炮，下面是环绕音响，左边这一列是上一代产品，现在还在销售，右边这一列是25、26年的新品。如果是性价比优先的话，可以给 A7100 搭配低音炮 SW7 和环绕音响 RS8， 简称778套装。SW7 这支小炮占地面积很小，价格也便宜。如果是希望低频更有质感和亮感的话，可以把炮换成 SW8， 简称788套装。
如果你对低频情有独钟，甚至可以买2只来组成双炮。双炮我们以后的视频再详细说。对于新玩家来说，一支 SW8 搭配 H100就足够了。环绕音响 RS8 的功率和声音单元会比上一代 RS3S 都有提升，考虑到价格差距不算大，所以搭配 H100还是合适的。那这里的 RS5 环绕音响会比较特殊，它是可以充电的，所以如果你放环绕音响的位置没有插座，可以考虑它。其他配件都是需要插电的，但是它们和主回音壁之间的通信都是无线的，你只要在它们的位置留插座就可以，不用考虑音响之间的走线问题。我特别喜欢这种性价比高的产品，我觉得玩家庭影院一大乐趣就是不管你用什么级别的产品，你把它的最佳性能给挖掘出来，就会有物尽其用的快感。那怎么样发挥回音壁的最佳效果，你可以参考这个视频。另外，索尼 S60 这套5点音声道的音响也是性价比很高的另外一套系统，视频在这里。希望你可以早日找到适合自己的家庭影院系统，把它的性能给榨干。那如果你看到这里，还请点赞转发支持我一下。我是考拉上校，我们下期再见。